能够这件事情我经常在做，我希望如果可以的话，那就是直接把它变成 VBA， 也是两种方法了哈。我们一样就是说，因为这个东西跟前面的还蛮像的，所以我们直接来看那个云端上面这一段，安养中心，不过安养中心这个 sub 哈，这个程序有两段，一个是用 write， 一个是用偶尔，啊，这边用有没有两个？其实给各位参考。那如果说你用偶尔，你会发现 if 里面还有个 if 哦，这个好像稍微复杂一点啊，底下有个 function， 那 function 因为这个我们自定函数哈，它年龄跟户籍是在旁边，所以我还有一个版本就是年龄户籍的范围，可以一次选两个啦，跟前面我们有讲过一样的道理哈，所以有总共有四段，把它复制一下 ，Ctrl C， 那因为这有些前面都有做过了，所以我们快速的来。有点是复习一下哈，那里面的话不外乎是怎么样？第一个把 VBA 这个地方输出，输出的话呢哈，那我需要做什么事情呢？这个地方第一个一定是决定它的范围，所以它的范围是 for i 等于第应该第五列哈，所以这边五，一直到我从 A1， 从那个 A4 啦哈，应该从 A4 储存格向下侦测。所以这个向下侦测，这个我们应该有写过了哈，应该有印象嘛。这个可能如果可以的话，最好哈把它打熟了就好了。因为这个向下侦测不外乎就是先找到哪一个 ，Ctrl 向下，它会去抓到哪一列嘛。所以游标放这边 ，Ctrl 向下，有没有？它会停在第33列。那类似于这种动作哈，我们就可以返还。我们现在的那个最后一列，那你就不用直接打33，因为可能因为将来你的那个安养中心的那个会员会越来越多，那如果你用固定的，那当然不恰当，所以哈，这边的话可以用打一个 range A4 点下去了哈，其实它流程它的 end 是它的边界，刮弧就是哪个方向上下左右嘛哈，然后刮弧再垫一个什么呢 row， 就是回来是哪一个什么呢？哪一个列？好，所以你这边打一个 row， 它也会自动出现。不过我讲过了，你会发现它的属性或者方法哦，它一定都是大写开头。OK， 好，这样的话就得到最下面一列了，对哈。接下来就是说呢，判断一下，判断什么呢？判断的是哪一栏？包含就是 D 栏跟 E 栏，所以主要是这两栏。那我们判断就是 D 栏大于等于70 ，and。有没有？而且啊，这两个都要连起啊。然后 write 用 write 哦哈，去抓那个一栏里面的后两个字，后两个字就是逗点二。这个好像跟刚刚差不多，等于北四的话了。这个是刚刚用第一种方法哈。那 then 符合标准，就是如果上面两个都成立的话，反之就是不符合标准哦。所以我们这样子的话呢，直接把它输出。那你会发现基本上应该会跟刚刚的结果是一样的，几乎应该是一样的。那另外就是说用偶的方法，如果说你今天用偶的话，那差别是说在 if 先第一层，所以这个可能会比刚刚来的复杂啦。你会发现这边 if 一个，对不对？ else and if 这一层里面的话呢，又一个 if， 又一个 else， 又一个 and if， 哇，像感觉好像会复杂许多啦齁。但是以后呢，程式当然啦，我比较建议啦，能够越简单越好。所以齁，能够不要让结构变复杂齁。那所以齁，如果以后我要选的话，通常会用这个方法而不用这个方法，因为这个方法到时候连自己都看得有点头晕齁。 OK， 那会多一层，那里面的话就是多一个偶尔齁，多一个偶尔来判断。先，所以变成说先判断一个，再判断第二层。OK， 好，那这个是 VBA 的方，用那个 sub 第一个，第二个如果说我今天要用那个插入一个函数，自动取得，会跟我要两个东西，使用者定义，一样是安养中心函数跟安养中心范围，这个应该都有印象吧哈。如果安养中心函数的话，那就年龄，给一个年龄，再给一个户籍。他会给我一个结果，符合条件不符合条件。方法一，那方法二的话呢，就是什么？就是插入函数的时候呢，直接是一个范围。那这个范围就不用两个格子，而是直接这样选两个一起给我。那我一样会给你什么？给
给你符合 不符合的意思啦。那其实两个都选哦，实际上在这个地方哈，其实两个都选哦，其实就是一个阵列啦，哦阵列，好像也有同学直接在这个地方用阵列啦。不过我觉得在这个上面用那个资料编辑里面的阵列哈，有的时候其实没有在 VBA 来的更有弹性，因为有的东西太多了，在一个小框框里面要把所有事完成，我觉得太复杂了哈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直接丢给他两个东西，他可以给我最后的结果一样哈。那这个因为之前有讲过，我们快速的把这个带一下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们用氨氧中心函数，会跟使用者要两个东西，一个逗点，两个，对不对哈？那过来的话呢，一样我们就是把他的年龄跟他的户籍在这里面判断啊。如果 return 回去的话，就是符合条件或不符合条件，这个应该比较简单。范围的部分哈，应该还记得吧？丢给一个 A， 有没有？那这个 A 的话呢，就会帮我切割嘛，有没有切割？所以哈，它变两个，一、一、二。那 A 一一的话，指的就是什么？指的就是年龄。A 一二指的就是户籍。这个应该有还有印象吧？这个在前面好像有讲到过，有没有印象？哦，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那我一样可以刷到一个范围，丢过来就可以了。哎，这个方法还蛮好用的哦。以后的话呢，你就不要说，尤其是要选的储存格非常多的时候，这个方法会让使用者觉得很贴心。不然的话，你一二三四五六，他妈那么多个，你干脆一拉全部就通通给你就好了，好、哦。所以用范围的部分呢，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把它实现。好，那今天这个地方做完之后，那还有一个就是，我如果做完这些，我希望在底下，但这个题目说明你可以把它删掉。我希望在底下做什么呢？就是再加上一个这个东西啦，这个应该各位不陌生吧，就是一个表单，也就是你的会员系统，使用者要怎么样？可以自己 key 东西进去，但是这边可能会多一个比较不太一样的户籍地。那就有同学说，第一个，户籍地我要怎么产生，对不对？第二个，有没有办法就是说，如果我产生那个户籍地的清单的时候，可不可以当这个表单启动的时候，那我之前我好像在其他地方都是交固定的，有几个就加几个。那有没有可能就是说，我们这个清单是当我如果有加新的清单进去，它也会自动帮我把它补进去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清单是活的哦，好，也就是你以后有几个清单，我就自动帮你加几个啦，好，户籍地有几个就几个，好 ，OK， 所以哈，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？第一个，请各位看一下，我看底下，我是从怎么加的哦，这边我有加一个那个户籍地的一个序词，然后 A 栏里面，好，那也就是说第一个我要怎么把户籍地的清单先建立起来，这边请各位先新建工作表，名称叫什么？户籍地，那我需要加什么？加这个清单，什么清单呢？户籍地的清单，请你把这个范围选起来， Ctrl C 切到户籍地的 A1 把它贴上，那我希望怎么样留下不重复的，应该各位有用过吧，资料里面怎么样移除重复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有没有标题？有标题，所以这个要打勾按确定，你就会留下什么十个，所以在那个刚刚的资料里面只有十个户籍地，好 OK， 好，那第二个是说我希望弄一个表单，什么表单？长得就像这样子，其实就这样。那可以当我启动的时候，把我刚刚的清单里面的那个十个户籍地，通通自动丢到那个什么呢？下拉清单里面。另外如果将来我的户籍地清单有多一个，它以后下拉清单也会自动新增进去，那会更好，因为这个变成跟那、其实这个都是资料库的用法啦，其实很多资料库也是类似像这样子在用的哈，只是说我们把资料库那一套搬到 Excel 而已啦，所有东西都在 Excel， 不然以前的话就是在那个资料库里面会有一个 table 一个资料表，
里面就放一个对应的对照表啊，其实观念上都一样啊，只是说换到 Excel 里面而已啦齁。好，那要怎么做了齁？当然第一个齁，我想建立表单，如果可以的话自己弄啊，如果不行的话齁，时间不太够齁，我印象中好像我已经把那个我已经做好的那个表单汇出到云端上，所以表单做好了可不可以汇出呢？当然可以的齁。啊，这个怎么汇出齁？你可以到那个程式码里面，诶，这边有个 home， 两个对一组的，这边有个 home 2， 印象中好像 home 是前面考试的那个成绩登录的，那 home 2好像就是我们这个安养中心的这个画面，好，所以这跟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说要在这边输入这个东西，让使用者输入的话，那我第一个，如果可以的话啦，你动作比较快的同学你自己做，如果不行齁，你把 Home 2下载下来，那记得就是说呢，下载一个叉叉，下载第二个，记得两个都要下载齁，你不要说只有下载一个是不 OK 的齁，一定要那个副档名一定是 FRM 跟 FRX 这两个都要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在资料夹中开启，那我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路径，按右键编辑路径，我只是知道要知道这个路径而已，把它复制一下啊。这个路径复制好之后的话哈，那因为我们如果要想要快速的在 VBA 里面汇入这个表单的话哈，特别是要按右键有个什么汇入档案，好，那你可以把刚刚的路径贴上，再按开启，因为它这个好像比较麻烦，它没有办法帮你指向那个下载的那个路径啦，所以我直接这样做。那你开启之后的话，它会指向下载，就会有这一个 FRM 2.FR。不过我们本来下载两个，它会只会显示一个，但是你不要一直下载一个，你要两个都要下载，因为之前有同学偷懒只下载一个，跟我讲汇入失败，一定失败，因为要两个哦。OK 哈，两个都要下载，按开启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理论上你可以看到。本来不会有表单的资料夹，这个时候会多一个，旁边有个加号，请你把它展开来，再把这个 Home 2、点两下打开来，各位可以发现呢，做好了、不过这个只是因为我们没有太多时间啦、理论上应该是你们要把这个、慢慢做出来，应该都会吧，还记得吧、一把这个外面表单做出来、二的话呢，修改它的名称，三修改它的这个安养中心，有没有？然后再去利用这个大 A 去做标签一个，复制下来，复制下来，复制下来，然后再做这个，这个是小 A 小 B， 文字方块啊，然后改一个名称 TST 01 02 03，这个是用下拉清单，叫做 CB 01，这个是按钮。命令按钮，那我把它改名称叫做 B01， 完成 ，OK 哈、那当然理论上最好你有时间的话，你如果希望这个东西哈、可以到时候可以让你工作更流畅的话，我建议你这个可以再演练一遍哈、好，那我把画面先还给各位，等一下再来看，就是说如果当我启动我需要加那个其他东西的话哈，就怎么做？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所以那个。表单的部分如果可以你就自己再复习一下、如果你怕说你的动作可能比较没有那么流畅，你干脆就直接到云端上面去下载那个 Home 2、记得有两个 Home 2.FRM 跟 Home 2.FRX 两个都要、那我是下载之后、把它、记得那个路径复制一下，因为 到时候你在 VBA 汇入的时候会比较快一些些，按右键你汇入的时候它会问一个路径，你就把那个路径贴上再开启汇入会快很多。